手续。此外，提醒您，电子烟禁止携带入境。感谢您搭乘天河联盟成员中华航空与日本航空共用班号班机，并希望很快能再度为您服务。各位过境的旅客，如需要协助办理转机手续，请与地勤人员联络。Dear passengers, welcome to Taiwan, Taoyuan.